速度很快，但只是6匹。听说了吗？这次封城可是倒了大霉，遇上了百年难遇的变异兽潮。张月和雷万山估计这会儿正焦头烂额呢。李希，天不破了！等等，那个国字脸的，是不是封城的张月镇守？旁边那个穿战甲的，是封城贪狼雷万山。沈老弟，你可算回来了！这封城一趟辛苦了吧？房间我都给你重新打扫过了，温度都调好了。我让酒店后厨准备了高阶异兽肉做的刺身，还有年份最好的灵酒，已经在套房里温着了。哎呦，这不是张镇守和雷贪狼吗？两位平时来天运城，不都是坐着封城的专属飞艇吗？今天这是怎么了？这出场方式挺别致啊！可不是嘛，刚才那动静，我还以为沈天去了一趟荒野，顺手抓了2头人形异兽回来当土特产。仔细一看，原来是封城的2位大人物。失敬失敬。秦老哥，赤霄老弟，你们这就不懂了吧？这叫极限拉练，没错没错。秦老哥，你们江城真是出了条真龙啊！以后在天运府，咱们封城和江城就是亲兄弟。谁敢动江城一根汗毛，我张月第一个不答应！大家都是为人类守疆拓土的兄弟，互相帮助是应该的。沈天这孩子年轻，不懂规矩，一路上没少折腾你们吧？哪里哪里，沈总兵沉稳大气，手段通神。要不是沈总兵出手，我们封城这次恐怕就要变成一片废墟了。哟，这不是老秦吗？今年怎么来的这么早？往年你们江城不都是踩着点来的吗？老秦啊，听说你们江城前阵子异兽闹得挺凶，实在不行，你跟府主申请一下，把江城的防区缩减1半。老哥哥我受点累，派人去帮你们守一守。张老哥、雷老哥，你们封城的人怎么跟江城的混一块去了？怎么着？老秦这是抱上你们封城的大腿了？赵狂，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讲。我们封城和江城那是过命的交情。老赵啊，听兄弟一句劝，待会儿开会的时候，你最好少说话，免得闪了舌头。这赵狂平时嘴就欠，待会儿公布战绩的时候，我看他那张脸往哪儿搁。那是天公司的古河大师，古河大师不是10年没出过天公司的大门了吗？他今天怎么会来？看右边那个，那是龙源武大的副校长，7阶武者燕京寒。坏怪，今天这述职大会含金量这么高吗？连古大师和燕宗师都来旁听了。吴老头一把年纪了，不在你的火炉旁边烤火，跑出来凑什么热闹？当心闪了老腰！燕王夫，你懂个屁！老夫今天来是为了接我天公司未来的司长回家，倒是你来凑什么热闹？巧了，我今天来也是为了接我龙源武大未来的导师。老夫说得很清楚，接我天公司未来的司长，10年了，老夫等了10年才等到这个人。今天谁敢跟老夫抢，就是跟我整个天公司过不去。师傅果然没骗我，老师太霸气了。这个粗鄙的武夫发什么羊癫疯？看到我们天公司的未来司长被吓傻了。精神系的人果然都有病，看到我们武道系的年轻宗师，连面部神经都失控了。各位，过去的1年，天运府防区异兽活动频繁，边境线上我们的战士流了太多的血。今天把大家叫来，不是听你们歌功颂德的。述职大会现在开始，各卫城镇守依次上台汇报。这场述职根本不是走形式，而是决定我们所有人未来10年命运的赌局。我必须拿下靠前排名，只要能成为府主亲卫，就能跻身顶层权力，甚至有望继任府主。高端资源、稀有功绩，全都只眷顾强者，排名靠前者应有尽有，垫底只会血本无归。而功绩
是我唯一能抢到那无上机缘的筹码。昆仑洗礼，6阶之后再无前路可抄，每个人的武道真意只能自己摸索。多少天才终生卡在7阶瓶颈，但昆仑洗礼不一样，它能打破所有桎梏，是我突破境界、触摸7阶的唯一机会。秦老哥，赵狂还在等着看你们江城笑话呢，让他等着吧。今天的述职大会，注定要载入天运府的史册。哪怕只有一定的概率，他也能真真切切的帮人捅破那层通往7阶的窗户板。谁不想像陆长明那样，一个眼神就能压得全场抬不起头？今年盐城的运气属实不错，防区外围大半年来都没什么动静，将士们的伤亡数字是近5年来最低的一次。上个月主动出击，带着精锐深入荒野，在5阶初期兽王的老巢门口苦战3天3夜，最终拼着重伤亲手剁落地龙脑袋。冰城李长海上来述职。冰城本年度遭遇中型兽潮3次，小型袭击47次，斩杀4阶异兽3头，破军司阵亡将士618人，防线寸步未退。盐城本年度拔出中型异兽巢穴2座，战损800人，斩杀4阶巅峰异兽2头。盐城本年地抵御中型兽潮5次，阵亡将士312人。除此之外，上个月初我盐城主力主动出击，深入荒野，斩杀5阶初期兽王。老秦，我知道你们江城这些年日子难熬，听说前阵子还差点被破了城。今年要是实在撑不住，老哥哥做主，从我们盐城拨下来的物资里给你匀出2成。老赵，你的好意我心领了。行了，就这么定了，别死撑着了。下一个，封城，张玉。封城本年度遭遇危机等级最高级别的超大型变异兽潮，此次兽潮规模达到了惊人的数万头，并且所有异兽均出现了极其诡异的变异特征，无限复活。什么？无限复活？这不可能！异兽本就皮糙肉厚，如果还能复活，这仗还怎么打？张月，你确信情报准确无误？被斩杀的异兽会在极短的时间内重新凝聚，再次冲向防线。此战，封城破军司全体将士陷入苦战。张镇守，节哀。封城本年度战绩：斩杀变异异兽总计不计其数，全歼3波超大型变异兽潮，斩杀6阶兽皇1头，阵亡人数121人。不可能！无限复活中的变异异兽还有6阶怪物，你们上网才这么一点，你当你是7阶吗？张月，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府主，各位，我张月愿以项上人头担保，封城上报的战损和斩杀数据绝对真实。天玄司，立刻间接封城破军司主防御系统，同步封城所有参战人员的战术手表，逐一核对。这老张是来真的呀！无限复活的变异异兽，难道从天上掉下来几个7阶强者帮忙吗？战损121人，你确定这是在打仗？老张、老雷，你们俩今天吃错药了，一点都不像你们以前的风格啊！天玄司继续核算封城数据，述职继续。最后一个，江城秦镇山上台述职。江城惨啊！今年封城的成绩一出来，直接把上限拔到了天上。江城这一对比，不就是直接掉进粪坑里了吗？在前10个月，江城遭遇中型兽潮4次，遭遇小型异兽袭击112次。这10个月内，江城破军司阵亡将士1341人，斩杀3阶以下异兽1000余头，斩杀4阶异兽3头。前10个月，江城内部有4大家中饱私囊，严重影响了前线供给。以上是江城本年度前10个月的述职汇报。江城本年度最后有2个月，斩杀5阶巅峰兽皇3头，阵亡人数17人。刚才汇报的
是我江城前10个月的战绩，接下来是第11个月的汇总。上个月中旬，江城防区外围3大兽王联手发动超大型灭城级兽潮，对江城正面防线发起毁灭性攻击。老秦，你们江城被攻破了，超大型兽潮被强行逼退，江城破军司阵亡人数17人。秦振山，你疯了！3大兽王联手，你告诉我你们只死了10几个人？你当那些兽王是你捏的吗？逼退兽潮后，江城破军司4大家族之一的李家暗中勾结血魔一族，企图从内部瓦解江城防御。破军司连夜出动，封锁李家庄园，当场围剿叛变势力，斩杀李家4军无数，就地正法李家家主5阶武者李天南，并当场斩杀血魔族潜伏使者5阶血魔。此战，江城破军司全体将士无一人伤亡，战损0。休整之后，江城破军司主力主动杀入荒野300里，扫平江城近郊所有异兽巢穴，杀进沦陷区腹地，连斩3头兽王。江城出动3000精锐，无一人战死，无一人重伤，大获全胜。秦振山绝对是疯了，3大兽王联合攻城就死了那么一点人，你们还反杀进沦陷区300里，全歼了所有的异兽，你以为这是在拍什么好莱坞电影吗？这种话连3岁小孩都不信。我看秦振山是破罐子破摔了，知道今年江城垫底，干脆编个离谱的战绩在这装糖呢。周全，我派你去江城调查李家覆灭一事。刚才秦振山所说的那些情况可否属实？回府主，属下奉命前往江城调查李家覆灭一事。秦振山总兵方才所汇报的每一句话，每一个数字，没有半个字的虚假。等了这么久，看了这么久的戏，丰城的张悦装完了，江城的秦振山装完了，现在终于轮到老子了。回府主，秦振山刚才所言句句属实，没有半个字的虚假。而且我要补充一点，刚才秦振山汇报的那些战绩，并非是江城破军司全体将士的功劳，一人杀穿灭城级兽巢，收复荒野300里沦陷区，连斩3大兽王，这些皆是江城新任破军司总兵沈天一人所为。荒谬！这个叫沈天的到底是谁？先天觉醒者吗？这还用想吗？周巡查使平时是个什么德行，你们又不知道。对，这自小就最常拿帮结派，依我看啊，拿人手短吃人嘴软，是被买通了叫傻货。刚才是哪个王八蛋在那放屁？老子收什么黑钱了？我告诉你，你这是诽谤，小心老子告你阻碍军机。老子今天敢拿项上人头担保，我说的每一个字都是真的。够了，天玄司，不用废话了。立刻调取江城破军司主防御系统数据。回府主，丰城战绩，丰城上报数据完全属实，没有一丝一毫的虚造成分。结果显示，全歼变异兽潮，单杀6阶兽皇的只有1个人。是谁？战术手表识别编码确认，斩杀者，江城破军司总兵沈天。丰城的数据核电结果显示，一人杀穿变异兽潮，斩杀6阶兽皇的，和江城秦振山汇报的一人光复沦陷区，连斩3头兽王的，竟然是同一个人。这怎么可能？战术手表会不会坏了？竟然和张月雷万山一点关系也没有，这怎么可能？数据没有问题，天玄寺已经核对了好几遍，这一点我敢用天玄寺的声誉担保。战术手表采用了量子加密数库，实时同步天玄数据库，任何人都无法篡改，并且在斩杀6阶兽皇的瞬间，该坐标爆发出了远超阶巅峰的毁灭性能量，而在这股能量爆发的瞬间，沈总兵是距离他最近的人。你们丰城到底在搞什么鬼？既然是别人杀的，张悦刚才跑到台上去纯装大尾巴狼。没错，事实就是这样，我们连个一手的毛都没摸到，全是他一个人干的，你们爱信不信？原来这战绩从一开始就跟他张悦没有半毛钱关系，原来这破天的功劳全都是那个18岁少年的。丰城3000精锐，在那种灭绝性的变异兽潮面前，居然真的只充当了啦啦队。难怪周旋敢拿项上人头担保，难怪秦振山敢在几千人面前挺直了腰板咆哮，原来他们根本没有撒谎。江城真的出了一个神，一群没有见过世面的土鳖，本大爷可是亲眼见过沈总兵那一刀的绝世风采的。这破天的战力，你们这群凡人根本想象不到。单杀6阶兽皇，沈天一个不到20岁的准7阶战力，这是何等可怕的潜力！按照这个离谱的成长速度，要不了多久，沈天怕不会一刀砍死我的老师。天哪，我在想什么？呸！想什么呢？这简直是欺师灭祖，是劈死跟老师同级别的7阶异兽才对。夸大魏城未来10年的命运，而这个横空出世的少年也将得到他应有的待遇。沈天，一个能在乱世中为天运府撑起一片天的稀世奇才，你是上天赐予天运府在乱世中保全根基的天大幸事。快把刚才那个大逆不道的想法甩出去！沈总兵可是个绝世好人，怎么会拿刀砍自己的老师燕京寒呢？最多也就是切磋的时候，一刀把老师劈个灰头土脸罢了吧。
要是没有我当初在江城惊鸿一瞥，这尊绝世杀神能被龙元武大提前锁定吗？没有我顾剑，那是根本不可能的。只要神道是在，假以时日，就算是高高在上，垄断龙国命脉的昆仑道院，还有那个阳高于顶、目空一切的龙晶道院，照样把他们踩在脚下，拳打昆仑镜老院，脚踢龙晶幼儿园。等到数值大会结束，老师怎么也得奖励自己一把绝世灵兵吧？傻了吧？吓尿了吧？没见过世面的土包子。昨天在资源审批中心的时候，这家伙不是很狂吗？到底是个什么鬼啊？沈天，江城总兵沈天，我认识的沈天，不是那个天生用纯金色精神之火，挥手之间就练成了一把极品灵兵，不是那个万年难遇的铸兵奇才吗？可在这群人嘴里，沈天变成了粗鄙的武夫，把一个连6阶6武都搞不定的无限复活兽潮给硬生生杀穿了，还顺手把一头6阶兽皇给宰了，这合理吗？拿什么跟我们龙云武大比？拿什么跟台上那位艺人难翻6阶兽皇的无敌杀神比？是该给这些长期不问世事、眼高于顶的精神念世上一点小小的震撼了。大家都是这么过来的。想当年，本巡视察使第一次去江城的时候也是这样。我堂堂天运府巡察使去了一趟江城，为什么要把沈天当成亲大爷一样供着？你猜我为什么昨天拼了老命也要硬着头皮顶着古河大师的臭脾气带沈天来你们天公司升级武器？你猜为什么沈天年纪轻轻就满身的 S 级装备？你猜为什么即便是最顶尖的 S 级装备都不够沈天用，要把它升级成灵兵？真相一直都在细节里。虽说大家看的是沈天，但沈天是谁？那是我们武道系未来的特训导师，是我顾剑慧眼识珠挖掘出来的盖世猛人。四舍五入，这风头就是我顾剑出的。机会来了，这可是痛在资源审批中心，这小子下巴翘得比天花板还高。今天不把场子找回来，我顾剑的名字倒着写。哟，我们的触达天才怎么这副生无可恋的样子？是不是被吓破胆了？昨天你不是挺能说的吗？什么18岁金色精神之火完美虚空炼器，什么古河大师要把司长位置传给他，吹的那叫一个天花乱坠。人呢？你们那位万年不遇的绝世妖孽呢？怎么今天这么大的场面，连个鬼影子都没见着？该不会是看到咱们武道系的刀道宗师发威，一人砍翻6阶兽皇，吓得缩在被窝里尿裤子了吧？这帮练肌肉的蠢货根本不知道他们在拜什么神！你们嘴里那个刀道宗师，昨天才在天公司的地盘上搓出了一把极品灵兵，放你娘的狗屁！不是，这姓楚的疯了，自己不过提点了2句就如此破大防，这是心态彻底崩坏，连脸都不要了。楚风，你叫唤什么？这就破防了？愚蠢！沈天是我铸兵一脉万年难遇的天才。什么？沈天也是铸兵天才？古河大师终于出手了！你们这群蠢货现在知道了吧？刚才我还骂楚风他们编鬼话糊弄人。沈天是绝世杀鬼，怎么会是铸兵师？这群蠢货一时半会儿还接受不了这个事实。当然，我当时也是接受了好一会儿。沈天，借你火种一用。在弱肉强食的世界，你装成羊，别人就会按羊的价格把你卖了。要把正规军变成自己的私兵，武力威慑还不够，天运府不会因为你强就随便把编制划给你。想拿到手让他们闭嘴，简单，筹码亮出来，砸得陆长明头晕眼花，砸到把整个天运府全力双手封上。小丑，竟是我自己！当真的是天公司的铸兵奇才？那昨天在一刀砍死兽王的刀道宗师是谁？魔武双修双职业，还他妈全叠满了！天玄寺的情报系统是不是吃干饭的？江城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怎么会舞出这么大一条真龙？还是在自己不知道的情况下？这是看清楚了，纯正的极品灵兵，正是出自沈天沈大师之手。沈天是我铸系一脉万年难遇的天才。这刀是什么材质锻造的？看着像 S 级极品里的顶配，但 S 级金属怎么可能有这种活物一样的压迫感？灵兵，而且这恐怖的能量波动绝对不是下品，更不是中品，这是极品灵兵。因为灵兵这种战略级核心资源极其稀少，每一把灵兵从出炉盖章那一刻起，就在天书局挂了档案。但这把暗紫色的极品战刀根本不在天运府的备案名单上。古河老鬼，这把刀这是你压箱底的宝贝吧？就算他拥有精神之火，这极品灵兵也不是说练训练的吧？你也太看得起老朽了！这种拥有神性的极品灵兵，我今天还能在天运阁的分部待着。又一把，这把带有雷霆属性的下品灵兵依然完全没有登记在案。沈天，你到底还有多少没有登记在案的灵兵？府主，我手里这把刀，想必在座的很多老相识都认识，这是我用了10年的老伙计 ，S 级战刀雷玉。就在封城面临受潮破城的生死关头，沈大师帮我升级了这把刀，还当我们的面把自己的念力装备升级成了中品灵兵。府主，
老雷说的都是真的，口说无凭。按军部最高条例，前线将规在面对受潮时，战术手表必须保持24小时全星录像状态，以备战后复盘。我之前还张罗着要给江城接济物资，接济人家随手敲出来的灵兵能买下我半个盐城。我现在只想穿越回半个小时前给那个嘴欠的自己一个响亮的大嘴巴子。沈天是老夫等了10年的驻兵天才，燕京寒，你今天敢抢，就是跟我整个天公司过不去。你拿司长位置砸，我拿名誉校长头衔砸，看谁砸得过谁。18岁进7阶，一人揭穿受潮，这不是天才，是改变天运府格局的人。我原本心情沉重，一手变异，边境如被啃食的堤坝，天运城岌岌可危，头顶悬着铡刀。但现在看着沈天，只要给他时间成长，天运城算什么？他将是独振一国气运的擎天之柱。肃静，述职大会继续进行。接下来的排名事关各卫城下一年的资源额度。天玄司，根据上报数据进行最终核算。经最终核定，本年度卫城述职考核排名出炉。丰城、江城并列第一，其中总兵沈天个人功绩占据上述2城综合评分的95%以上。我不奢望昆仑洗礼了，谁能跟沈天抢？混了这么多年，我最清楚现在该干什么。沈兄弟，果然是英雄出少年，在下佩服。沈总兵真乃神人也，江城有您，实乃天运府之幸。沈大师，我们万和商会刚从深海追回一批流星类铁晶，明天我就派人给您送到江城，后生可畏啊！沈总兵若是缺个端茶递水的使唤人，尽管开口。诸位前辈言重了，江城能有今天的成绩，靠的是秦镇守和前线将士的命去填。我沈天不过是做了点微不足道的小事，至于什么大师不大师的，愧不敢当。好，不骄不躁，真龙气鬼，这少年心智成熟的可怕。我7阶强者都感到震撼。沈天，我龙渊武大要定了。古老头，你拿司长砸，我拿名誉校长砸，看谁砸得过谁。排名已经定了，接下来的议题是资源调度。但真正的重头戏才刚刚开始，沈天这个人的归属将决定天运府未来100年的战略格局。今天这场资源调度将是我执掌天运府以来最重要的一场博弈。按规矩，江城排名第1，战功最高，下一年度战略物资库 A 级以上额度，江城优先调3成。府主，现在江城防线稳若泰山，高阶补置我们用不上，分给防线吃紧的兄弟。江城退出。你真是小蝌蚪学蛙泳，你装啥呀？杀人诛心，但偏偏人家说的是实话。人家抱着沈天的金大腿呢，要什么自行车？沈天，你18岁领悟刀艺，只身杀穿变异兽潮，这种级别的实战才情，留在江城当个总兵太屈才了。来我龙渊武大，我向道院最高层申请，特批你为龙渊武大的荣誉副校长。武大序列内战略资源库对你无条件开放，你想学什么，想看什么，无需积分，直接调用。这就将来想做天武公司的绝世奇才，他能瞬间熔炼极品灵兵，他掌握着至纯净的金色精神之火。我天公司没有复制那些虚头巴脑的东西。这司长的位置，老头子我今天下午就打包走人，把印把子交给你。在这之前，天公司库房任你取用。他能一刀劈死6阶兽王，这就是他的道。他需实战磨刀，你们只会把这块绝世好钢烤软了。他能拉起整个天运府的装备水平，你让他去前线犯险，才是把好钢当废铁使。这俩老家伙平时请不动，今天倒好，大会没开始就穿得人模狗样跑来，无事不登3宝殿。天公司和龙渊武大向来独立，听调不听宣。若沈天落入他们手，天运府再想请他，就得看人脸色，绝对不信服。好不容易出个人才，怎能落老狐狸手？燕京寒给副校长，古河拿司场砸，我该拿什么筹码？燕京寒给副校长，古河直接让位。陆长明坐上面，肯定也在盘算拿什么筹码压过这俩老家伙。副校长受限于武大，司长偏安一居。陆长明能给我行政位置，但约束最多，我需要绝对自由地，谁给的高跟谁。筹码砸给我看，选择权在我手。今天不是他们选我，是我选他们。老秦，你信不信，这小子今天胃口比在江城还大？你什么时候见他把送到嘴边的肉吐出来过？不过这次不一样。燕京寒7阶宗师背靠龙渊武大，古河更不用提，再加上上面那位一直没更生的府主，这小子到底要怎么做，才能把这3块滚烫的肥肉舒舒服服咽进肚子里？一把从边陲小城底层杀出来，引爆了一手鲜血的绝世沙皇。沈天，来做我的亲卫之首。只要你答应，现在的6个亲卫你排第1，也不用走考核竞争的流程。
这算什么？太子爷直接把印信塞到一个18岁少年手里。陆长明这一招，等于是把武大和天公司的筹码全给包圆了。我不限制你的自由，想留在天书局，我亲自教你统兵；想去前线杀异兽，随便去哪座城，调动防务无需报备，先斩后奏。哪怕你想去龙渊或天公司，我天运府也绝不干涉。太毒了，名分死死扣在了天运府。天公司顶级神才已被我搬空，龙渊武大对我的用处也极其有限。我的变强途径只有一个，战绩值。既然获得了战绩统帅，就必须站在统帅的角度思考问题。天公司的流水线是现成的兵工厂，武大里的苗子正是最好的战士储备。要拿到认可的权利，系统才会承认这是我的兵。天公司、龙渊武大、天运府，哪一家单独拿出来，都满足不了我的胃口。沈总兵这回算是彻底登顶了，谁能拒绝这个？古河大师再牛逼，燕校长的名头再响，能比得上手握重兵的府主大位？选陆长明，有了名分，但丢了武大的优质兵源和天公司的流水线，那我的战绩统帅天赋就成了空架子。3人的镇魔大军靠我自己去荒野，一个个抓壮丁、打铁、造兵器，效率太低。我需要成体系的战争机器。陆府主厚爱，燕校长提携，古老器重。各位前辈给的都是天运府顶配的家当。想要打造出那支真正能横推荒野的镇魔大军，这3块版图缺一不可。小子才18岁，随便接下哪一个都算是一步登天。如果非要选，小子斗胆，请3位前辈成全，一起把你们说的这些东西交给我。嘿，不愧是我们江城出来的人，就是狂啊！你拿着武大的顶级资源去喂养你自己手下的私兵，哼，不是我们小气，而是你一个人的精力撑不出这3块牌子。身居高位，如履薄冰，哪一个都要投入全部的心血。我沈天自认为还没有可以让各位前辈绝对信任的价值。我能做的只有给各位一个承诺，比在江城的时候更稳了。1年之内，我将建立一支铁军，荡平整个天运府辖区内的所有异兽，斩草除根，彻底清场。从第一任府主建成开始，异兽的压迫就从没断过。历届府主最好的成绩，也不过是把兽巢死死压在边境线外。异兽盘踞的地盘占据着最丰富的资源，那里的资源是正常人类活动区域的10倍往上。那些地方清干净之后，矿脉、灵材，包括高阶异兽身上的材料，全部优先供给天公司。我不是被感情打动的人，打动我的是利益。如果那些矿脉真的开放，天公司的材料来源将彻底解泡，压了几10年的顶级驻兵方案都可以重新摆上台面。龙渊武大的好苗子同样需要真刀真枪上战场，武道修炼需要在实战中磨砺。龙渊武大每年毕业的学生第一次上真正的前线，折损率高得让人心疼。我荡平异兽的过程里，需要精锐战士配合推进。龙渊武大愿意送苗子来的，我亲自带他们上真实的战场，并且我将不影响他们磨砺的情况下，最大程度的保障他们的安全。这种程度的战场淬炼，演练场给不了。你一个人凭什么1年之内荡平全境？因为我没有停下来的理由。你说完了？说完了。沈天要是真能荡平异兽，带回来的矿脉和灵材就是一座取之不尽的金山。整合3方资源打造天军，之前不是没人提过，但缺一个核心，7阶强者不能动。天公司和武大没安全感，谁敢掏家底？破局者出现了，他不需要坐镇一方，成长速度快到异兽反应不过来，这就是一把插入异兽大动脉的尖刀。老秦，你看出点门道没？台上那3位好像真被这小子架住了，不得不，这小子画的饼有意思，我都心动了。沈天刚刚讲的，要是你说出来，那是画饼；如果出自沈天之口，那就是救命药啊！那些世家子弟一旦手握重兵，但沈天不同，他从江城底层杀出来，对异兽的恨意是刻在骨髓里的。这种人，只要你给他足够的刀，回忆他就会一直砍下去，风险高吗？极高，收益大到可以重塑整个天运府的防御格局。沈天，天域局的亲卫之手你拿走，你要建立一支铁军，我也支持你。我只能先给你2个卫城的兵权，你自己任选2个卫城。学生那边我会问过他们领头，按照他们的意愿行事。资源库对你开放，但是他们的后勤补给，我只会给你兜底1个月，1个月之后你得自己想办法，这叫断奶测试，给你启动资金，不养闲人。测试沈天作为义军统帅的能力。每次大规模战役后，伤亡率超过30%以下。天公司的底子你随便用，但是我有一个条件，不管你以后在外面杀得多疯，不管你带多少兵，别忘了你身上还挂着驻兵师工会的牌子，你驻兵练起的技术别荒废了，有空回天公司转转。请古老放心，
我沈天一定不会让您失望。三个大佬居然真的全答应了！天运府建成几百年，什么时候出过这种事？怎么开了一次述职大会，整个天运府的天都变了？这回真要出一条能把天捅破的真龙了！别咱们江城了，人家现在是天运府的爷。不过这大腿咱们算是抱得死死的。既然条件谈妥了，你想要哪2个卫城？丰城、江城。这官网是不是中病毒了？怎么彻底崩了？你们看照片，这人是不是前几天在荒野上救我们的那个人？天哪，真是他！我们之前还讨论他顶多特招学弟，现在直接成副校长了。队长，述职大会上发生了什么？沈天怎么就成了咱们的副校长？很难接受，对吧？觉得一个18岁的人骑在咱们头上太离谱。我理解你们，就像我当初刚看到他一刀秒了5阶兽王时一样，但你们的格局还是太小了。难道还有别的？还有什么比这更加离谱的？他今天当众展露了自己的精神之火，还拿出了亲手打造的极品灵兵。古河大师当场拍板，把天公司司长的位置让给他了。他是驻兵师，顶尖的那种，楚风给他打下手都不配。楚风，精神系第一人楚风，古河大师预定的亲传弟子，连给他打下手都不配。但这还没完，府主陆长明亲自下场，给了他天运府亲卫之首的印饰，划了丰城和江城兵权，让他自己组建独立防务军队。队长，你没开玩笑吧？3家平时争资源争破头，会把底牌全给他？因为他当众立下承诺，1年之内荡平天运府全境异兽。荡平全境？别愣着，官网消息只是开始，半天内他组建私军的消息就会传遍高层，镇守和财阀会像鲨鱼闻到血，把家族核心苗子全塞进他队伍里。咱们认识他，这是唯一优势，立刻收拾装备去丰城，晚了连打杂都没资格。6000个感知源，完全同步。老张，我刚才好像被神仙附体了。你单身太久，憋出精神病了，是不是想跟我讲，下了飞艇要上2楼？我跟你讲，没门儿。行了，老雷，丰城马上到了，别琢磨你那神仙附体的事儿了。单向共享，绝对隐蔽，没有任何延迟。
顾剑，动作挺快啊。呼叫封城塔台，我是张悦，命令破军全体将领立刻到1号停机场集合，最高规格迎接。10几分钟前，挂着龙渊5大最高级别通行证的飞艇强行降落，下来了一群学生，他们说是来找校长的。又犯什么病？清楚的，这里是丰城，是前线。我们武道系的人来这里是为了杀异兽，你一个精神系的驻兵师，跑来凑什么热闹？你什么地方都要来掺和是吧？沈司长，师傅交代让我带队过来给您打下手，我作为您的下属，跟着您学习驻兵之术。至于某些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家伙，不用理会。棋子到齐，丰城就是起点了。沈亲卫，这帮少爷小姐跑来干嘛？这帮人打不得骂不得，真要在战场上出了事，丰城可背不起那些财阀和权贵的怒火。在某种程度上，他们的确是拖油瓶，但也不乏真正有能力的人。陆长明只包1个月后勤，而他们就是移动的资源提款机。有了这帮人在手里，等于把天运城大半的财阀和权贵死死绑在了自己的战车上。周巡查，这帮人交给你了，我不管他们背后是谁，也不管他们带了多少东西，我的队伍里不养废物，有真本事的留下，混日子的哪儿来的滚回哪儿去。沈亲卫放心，滥竽充数的，哪怕他爹是天王老子，我也让他滚回娘胎里重造。周叔，来之前我父亲还特意念叨您，说有空请您去家里喝茶。周叔，这是我家老爷子前阵子从拍卖行弄来的宝药，说是能延年益寿，这算是晚辈孝敬您的一点心意。关于这次随军的名额，放肆！李浩然，你当这里是什么地方？这里是丰城，是人类对抗异兽的最前线。你竟然把人情世故搞到我前线战场上来了！我说你怎么专门把老周从天神州带过来？这种事儿，也就他最合适。所有人听好了，沈亲卫的规矩，我刚才已经替你们问清楚了。有真本事的站左边，混日子的站右边，别想着蒙混过关。我再说一遍，沈亲卫的队伍里不养废物。1个月够用了。谁是你周叔？在工作的时候只能称职务。不管你们在天运城什么身份，到了这里都得守规矩。现在在场的各位列队，本巡查会依次挑选，不合格的直接滚。我周旋为官数10载，两袖清风，不要妄想腐蚀我！这老小子脸皮可以防弹了，说两袖清风眼都不眨。水至清则无鱼，只要有能力能办事就足够了。报告周巡查，王腾，天运城王家次子，半个月前刚突破。靠丹药强行冲的3阶，底子虚得很，直接滚出去。赵公子别来无恙啊，实力倒是不错，可惜人品太烂。沈亲卫的队伍不要毒舌，带着你的人立刻滚！96个，够了。沈亲卫幸不辱命，人已经挑完了，修为最低的也是2阶初期，底子都不错，也没有什么作奸犯科的劣迹。恭喜你们通过初筛，但这仅仅是一个开始而已。今晚所有人就地休整，与丰城破军司普通士兵同吃同住，
明早6点停机旁集合。目标：丰城防线外沦陷区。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贴上废物标签。最缺的是别人的认可。誓死追随沈清卫！这群崽子还真被点燃了。沈清卫这张牌打得漂亮。人情世故，20年来我一直觉得这2个字是万能的。可那个18岁的少年，靠的不是家族势力，是实打实杀出来的。李大少爷，别，您是尊大佛，咱们丰城庙小供不起。你对我有意见？你们这帮少爷小姐看到沈清卫要带队，一个个闻着味儿就过来了，不就是想跟着去沦陷区转一圈？前阵子易寿围城，老子手底下死了3个兄弟，那时候怎么没见你们李家的人出来？这玩意儿你还要吗？不要了。周巡查说的对，靠丹药堆出来的境界是虚的。行，这玩意儿够老子喝一辈子好酒了。如果你自己是个废物，遇到突发境况谁也救不了你。明天一早跟紧老子。是。全体都有，立正，敬礼！先放沈清卫，誓死追随沈队。手握大权的感觉真好，这就是统军的力量。沈清卫，前面就是黑岩谷了。张月留丰城，雷万山带1000人正面推进。得令。全体准备，立即降落，快速建立防线。是时候了。激活天赋共享。我竟然突破了，卡了2年的瓶颈就这么破了。全军听令，目之所及，不留活口。遵命，誓死追随沈队，荡平沦陷区。嗜血风狼11只，10至2阶后期，头狼是3阶初期。赵哥，要不要呼叫其他小队过来支援？干！这么多军功，刚好我们4个人分。散开，快各自找掩体，准备好武器迎击。给我死！尝尝我破军4战刀的真正厉害！完了，我今天要死在这里了。
老子跟你们拼了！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亡！是沈清卫，他竟然给全军加了这么逆天的 buff。哈哈，太爽了！这种不死不灭的感觉简直无敌，太痛快了！老王，别保守了，给老子放开了杀，杀个痛快！怎么样？你们2个小子没吓坏吧？赵哥，我现在状态好的可怕，还能再战。其他人都在抢军功，去晚了汤都喝不上。全体战士听令，不要停，继续推进，把这片区域异兽杀绝！周巡查，数据是不是出 bug 了？这数据太离谱了！把屏幕上的全部生命体数据都念出来。3000余名战士出击5小时，零重伤，零阵亡，全员生命体征处于巅峰状态。全部是沈天的本事。数据无误，继续做好记录。跟着沈清卫太爽了，卡了2年的瓶颈直接突破。本以为还要熬个3年5载，结果跟着沈清卫出来溜达了一圈，连异兽的毛都没摸到，就这么原地突破了。以战养战，龙渊5大加天宫司全军，雪球会越滚越大，直到我登顶武道之巅。系统，立刻把万象森罗诀直接给我加满到满级。这也太离谱了！手下打仗，他居然也能跟着突破！啊！5阶修识，6阶修艺，我要凝聚自己的武道真意。欢迎您，沈清卫，龙国武库已为您全面开放。
只有他能融万道于一身，为我承载所有法则。检测到森罗无界真经，请问是否立即收录？立刻收录，没有任何问题。居然需要50万战绩值，果然不愧是顶级功法。系统，立刻提升森罗无界真经的修炼等级。终于突破了，这就是6阶武者的力量吗？原来6阶的意是用自身意志覆盖天地意志。沈清卫，您有任何指示，尽管吩咐我们大家。青角交给你指挥，遇灰雾，立刻撤退。明白。见灰雾，我立刻带人撤退。沈清卫，您终于出关了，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我们。收拾一下东西，我们不回丰城，我们回江城。沈清卫这是打算开启双线作战，两边同时刷战绩值。沈清卫，出什么事了吗？不对劲，过去看看就知道了。秦镇守，我的耐心有限，带着你的人滚回江城防线。林大师，我也再说最后一遍，这块地是我们江城破军司，是沈清卫带着我们一刀一枪从异兽手里杀回来，没有沈清卫的命令，任何人别想拿走1寸土地。沈天不过是个毛头小子，他来了也不敢驳我的面子。死战！老东西，你的面子是金子打的吗？
既然你回来了，就让你的人立刻撤走，这块地我要了。沈清卫，麻烦大了，那个穿长袍的是林海，7品顶级铸兵师。7品铸兵师地位极高，连古河大师都要让3分，背景能直通龙京高层。最麻烦的是紫灵族，他们精神力极强，同阶人族几乎会被单方面碾压。林海是主和派领军人物，他这次来，肯定是要把这块地划给紫灵族当驻地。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只有拿下，拿得干干净净。果然是没见过世面的年轻人，听到紫灵族的威名，终究还是怕了。沈天，楚风应该告诉你我的身份了。我带着上面的任务，要建立和平示范区，这块地我要了。你还年轻，未来的路还长，没必要为了一块荒地得罪不该得罪的人。紫灵族有多少人？需要过来多少人？哼，进驻约1万，后续最多10万。你这块地安置他们绰绰有余。沈清卫，绝对不行！嘘，那得是多少战绩值？全拿下的话，森罗无界真经都能大成了。周旋，传令下去，江城破军司，准备迎客。迎客？他什么时候跟敌人讲过道理？绝不可能握手言和。赢的是催命阎罗，请的是断头席面。大局已定，沈天都认怂了，这些武夫翻不起风浪。好，很好。沈清卫果然是聪明人，识时务者为俊杰。今天你让地，换我林海一个人情，未来在龙国前途不可限量。原地休息，等。真是服了，沈清卫，真要让这帮紫皮怪物驻扎在咱们家门口？谁说我要让他们驻扎了？老秦，你脑子生锈了，客来了，拿下便是。我周旋虽然贪财，虽然怕死，但我好歹是个人。那帮紫皮怪物是什么东西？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当年紫灵族控制2000兄弟自相残杀，现在居然有人想跟他们和平共处。一个7品铸兵师带着2个极度危险的异族使者，一路畅通无阻。如果没有天运府最高层的默许，他们连天运城的城门都出不来。这是一次考验。让步就是府主看错人，他想看我把他们请回去。府主在考验我呀。那我们现在怎么做？林海不是想要地吗？看看他有没有能力拿。林海这个老东西，谁给他的胆子，敢带着紫灵族的人踏入天运府辖区？
静涵，你知道林海背后站着谁吗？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当年天运府丢掉一整座卫城的时候，紫灵族在趁火打劫。现在要和平共处，根本不可能。你说的这些我都清楚，但现在主和派的声势太大了。府主，您应该比我们更了解龙京那边的风向。异族的威胁远比表面上看到的更复杂。龙国的敌人从来就不只是异兽。主和派想用领土换和平，用妥协换时间。换时间？换的是给异族壮大的时间，这不叫和平共处，这叫引狼入室。但林海背后的人，连我都不敢轻易得罪。这件事的本质是主战派与主和派的博弈，林海只是一枚棋子。所以我把这件事丢给了沈天。我很好奇他会怎么做。我最担心的沈天那孩子，他太年轻了，要是一怒之下拿下紫灵族的人，后果不堪设想。18岁，逼近7阶的战力，极品灵兵随手可练，这样的天才100年难出一个。如果因为这件事过早暴露在那些人的视线里，如果被主和派认定不是自己人，这对沈天来说未必是一件好事。无论他做出什么选择，我陆长明都会替他兜底。在天运府的地盘上，我说了算。一个18岁的毛头小子击溃了几头异兽就被捧上了天，亲卫之手，笑话，在权力棋盘上武力最不值钱，一道龙晶公文就能让他从云端坠入泥潭。我太了解这个年纪的人了，冲动自负，把义气当饭吃。刚才沈天听到紫灵族的时候，脸上那一闪而过的表情，我看得一清二楚，但最终还不是乖乖坐下了。到底是个孩子，吓唬2句就怂了。太弱了，这3000个人族士兵，精神力最强的也不过3阶水准，只需要轻轻一推，他们的识海就会像纸糊的灯笼一样崩碎，就像10年前天运府那座被破防的卫城一样，血流成河。这个叫沈天和楚风的人类精神力不弱，但其他人都是垃圾。好地方，非常好的地方。这片沦陷区纵深数百公里，而且紧邻江城，一座人口几百万的人族城市。先锋队1万人进驻以后，立刻修建精神信号塔，3个月内覆盖整个沦陷区，半年内扩展到江城城墙以内。届时，这座城里的每一个人族的行动，我们都会知道。然后呢？等龙国乱，等他们的防线被异兽撕开，等他们自己打起来。这笔交易完成后，紫灵族承诺的3块灵魂精母就是我的了。紫灵族精神力冠绝诸族，如果他们动手，这3000人连一个照面都撑不过。天运府的惨剧绝不会在我这里重演。既然你们以精神力见长，那就在精神力上碾碎你们。
升级完成，紫色天赋不可名状之躯已进化为橙色天赋，天赋名称深渊观测者，品阶橙色。好，非常好。我的精神力防御至少翻了5倍。10万，全部砸进精神力。1万紫灵族值多少战绩值？沈天，林海的事我已经知道了，你千万别冲动。古河大师，别急，这事我来处理就行，您放心。沈天，你听我说，林海的背后是龙京，龙京那边的局势你不了解，水很深，主和派的势力盘根错节，牵一发而动全身。今天这件事丢了面子不要紧，你才18岁，来日方长，面子这种东西以后有的是机会找回来。但如果现在跟林海撕破脸，跟紫灵族动手，后果不是你一个人能承受的。沈天，你要相信府主，相信我和燕老，我们会在后面替你周旋。现在最重要的是稳住局面，千万不要。这就是紫灵族的诚意，第一批先锋队整整1万人。沈天，沈天，你在听吗？一定要冷静，千万不要！古河大师，这边还有点事要处理，先挂了。怎么说？这小子果然如我所料，跟他说了多少遍不要冲动，不要意气用事，他倒好，一个字都没听进去。多少年了，多少年没见过这种年轻人了。哼，你们说说，一个18岁的少年，胆子都比我们大，我们还在考虑这考虑那，人家已经拔刀了。我说过，无论他做出什么选择，我都会替他兜底。现在说什么都晚了，紫灵族已经落地，刀已经出鞘，我们现在做的只有一件事，等那个孩子告诉我们结果。1万前锋队来得好，龙津的水再深，也深不过我的刀。沈天，你这是何意？全体将士听令！异族入侵我龙国疆土，践踏我天运府辖区，身为龙国军人，守土有责，寸步不让。我以天运府亲卫之首的名义，以江城破军司总兵的身份，下令全军出战！杀！不能杀，但让他变成一个傻子呢？来了。速度很快，但只是6品。7品感知确实厉害，但你忘了一件事，在我的世界里，力量不只有速度一种形式。是你逼我的。消失吧。
七品，不过如此。你的识海我收下了。在我的世界里，你只是个客人。刚才那头蛟龙不过是我精神力的投影，现在才是真正的我。结束吧。你，这一刀斩的是你的七品本源。不可能！弟兄们，异族踏入我们的地盘，他们想要我们的土地，想要我们的城市，想要我们的命。他们觉得我们好欺负，那就让他们看看江城破军司的兄弟们好不好欺负。全军随我冲！1万战绩值，够升几级了？七品念师在他面前一个呼吸都没撑过。就这点儿。欢迎来到我们的领域，紫金境海。这一枪你躲不掉！
得手了，他受伤了。不可能！是。成功击溃6阶紫灵族洛赫，获得战绩值8000点。成功击溃6阶紫灵族莫嘎，获得战绩值8000点。成功击溃4阶紫灵族，获得战绩值1000。成功击溃3阶紫灵族，获得战绩值300。当紫灵族的精神攻击被废的时候，他们就成了实打实的脆皮。老子等这一天等了好久。雷格，你他娘的别光顾着爽，注意侧翼！敢踏入我龙国疆土，还想在我们的地盘上建巢，做梦！打完这一波，战绩值应该够把不死神魔体升到2阶了。为什么？长老们不是说这是一次和平的进驻吗？快动用战争傀儡！有点意思。威力不错，不过打不中就没意义了。装甲挺厚，不过关节处的符文是弱点。
6个关节，一个一个拆。数量优势，在我面前不存在的。不能打乱。天罚配合荡魔斩，一刀下去，这些傀儡会被斩成渣渣，那就太浪费了。完美，外壳基本完好，内部的精神力回路被烧断了大半，但核心的驱动晶核还在，装甲结构完整，关节铰链没有物理性损伤。还有多少？在这片全清了，东边还有几个往树林跑，阿飞在追。树林那边我来。当年紫灵族屠了那座魏城2000守军，今天连本带利还回来了。沈清卫，清点完毕，3008人全员在列，无一伤亡。升级。驻兵秘法已升级。战争傀儡铸造，精神灵魂塔建造，灵文铭刻。这就是他们口中的和平进驻，这就是林海嘴里说的互利共赢。林海和他背后的人知不知道紫灵族的真实目的？不管知不知道不重要了，因为不管他们知不知道，结果都是一样的。非我族类，其心必异。是否消耗1万战绩值，对战争傀儡进行100%完美修复？是。修复完成。驻兵秘法，战争傀儡，精神信号塔。紫灵族花了数百年打造的战争体系，现在归我了。
紫灵族的核心战争技术，沈天池头并完成了修复，竟然只用了几分钟的时间。这是开了吧？楚风，过来一下。到。试试。啥？操控它。我来操控它。愣着干嘛？啊！这种力量，如果能批量生产再投入战争，那简直太恐怖了，完全是人族没有的技术空白。如果今天不是沈天在这里，别光顾着玩。你的眷属击溃了一头2阶紫灵族，获得战绩值50。感谢榜一大哥送来的火箭。金属躯体，不知疲倦，不惧死亡。这不就是另一个维度的机器人吗？蓝星人人修炼武道，但成本太高。用精神力驱动的战争傀儡，本质上就是在用钢铁换人命。人族用15年培养出来的战士，在战场上可能活不过15分钟，但如果换成机器的，紫灵族的思路是可以借鉴的。我想起了前世那个让全世界都为之侧目的称号——极剑狂魔。第一步，吃透紫灵族的技术。第2步，标准化；第3步，投入使用。不只是战争。楚风，在。回去之后，天公司的兵工厂我要全面接管。没问题。古河大师说了，天公司的一切资源随你调用。1年太久，半年。半年之内，我要让龙国的天空上飞满属于人族自己的钢铁巨兽。好家伙，这种合金叫暗奇金，紫灵族的特产，硬度极高，重量极轻，而且天然嵌合精神力。人族只在文献里见过记载，从来没有实物。1公斤暗奇金的价值大概相当于10公斤4阶异兽的晶核。多少？这得多少？3726克。这些灵魂晶石足够铸造上百座精神信号塔，如果让他们得逞，灵魂精母，灵魂晶石的母体结晶，这是什么？
蕴含极度纯净且浓缩的精神力本源，可以快速帮助精神念师提升境界用的。还有2艘船没开。回去有的忙了。我的灵魂精母！神天，知不知道你做了什么？灵族是来和平进驻的，这是上面批准的，你竟敢对他们动手！你杀了1万多人，紫灵族会报复的，天运府根本挡不住，你毁了一切，上面绝对不会放过你，龙京那些大人物一定会把你碎尸万段的。差点把你给忘了。你要干什么？你敢对我动手？我是7品铸瓶师，我背后站着龙京大世家，你杀了我，上面不会放过你的，陆长明也保不住你。你竟然对我出手，简直是狗胆包天！秦振山，你快拦住他！他疯了，他要杀我！赤霄，你是贪狼，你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滥杀无辜。我是人族。周旋，你是巡查使，你有监察之权，快阻止他，这是违法的。沈天，我错了，我不该带紫灵族来的，求你。你错了，你最大的错误不是带紫灵族来，是你站错了位置。周巡查在，把这东西带回去，挂在电视塔上，挂在荡庭绝域负我河山那8个字的正下方。属下领命。原来是他，沈清卫。你猜林海背后的人究竟是谁？林海是7品铸瓶师，能让他甘愿当带路党的，要么给了他天大的好处，要么他根本不敢拒绝。我在天运府做了10几年巡查使，龙京那些世家的脉络多少摸过一些。如果让我猜，升到天运府地界，还敢明目张胆往里塞异族的，恐怕龙国已经不是什么世家能操盘的了。徐道真。沈清卫说的可是天书局3天柱之一的徐道真？整个龙国9阶强者不超过5个，陆府主是7阶，在天运府他就是天，但在9阶面前，7阶什么都不是。9阶强者每一个都是国家层面的终极战略威慑，他们站在那里不需要动手，就足以震慑整个蓝星的异族势力。他不只是一个9阶武者，他是天书局的实际掌权者之一，他的意志在某种程度上就代表龙国的意志。所以林海才那么有恃无恐。9阶很强，天书局很大，徐道真很可怕，但你漏说了一件事，他先动的手。得嘞。如果沈天真的把徐道真扳倒了呢？那自己算什么？从龙之臣，开国元勋，周旋的名字，后人提起这段历史，会不会说一句，当年跟在沈天身边的那个巡查官也是个人物？周旋说的对，
举世皆敌。这玩意儿真结实，跟着沈老大打仗就是爽。现在一场仗下来，全身表配。这弓的韧性起码是我那把旧弓的5倍。看不懂，不过不重要，能射死东西就行。啊，你说沈老大下一仗打谁？打谁都行。就是，反正跟着他就对了。挂好了，位置刚刚好，从任何一个角度都能看见。沈亲卫，我有句话不知道当讲不当讲。说，我刚刚想了一下，徐道真很可怕。9阶天书局天柱，整个蓝星站在最顶上的那几个人之一。我也知道咱们现在的家底说出去有点寒碜，2座卫城6000兵，大部分还是3阶以下的底子。搁以前我肯定劝您忍，能忍则忍，能苟则苟，别跟那种庞然大物硬碰硬。但今天我忽然想明白一件事：武道必争，争的是天命，而你沈天就是真正的天命所归。以前我觉得做人最重要的就是识时务，谁拳头大听谁的，苟着苟着也苟到了巡查使的位子，但苟了10几年，我发现一件事：龙国的地盘越苟越小，咱们的人越忍越少，卫城一座接一座的丢，沦陷区一片接一片的扩，老百姓死了一批又一批。主和派天天喊和平，喊了20年，和平在哪儿？徐道真是9阶了不起，天书局天柱了不起，但他做的那些事配吗？把异族往龙国腹地领，拿同胞的血去喂那帮畜生，换他们一句暂时不打了，这叫和平？这叫卖国？沈亲卫，我周旋以前是个贪财怕死的人，这一点我不否认。但今天我想通了，武道必争，争的不是输赢，争的是天命。一味退缩，一味忍让，忍到最后，忍出来的不是和平，是灭亡。紫灵族来了，杀！林海当带路党，杀！徐道真不服，不服就来对抛，谁赢谁当天柱。我们龙国在武道兴起之前，又不是没有800府兵当皇帝的先例。周巡查，你今天话有点多。但说的不错。霍军司巡查使周旋参见沈亲卫。霍军司雷国参见沈亲卫。霍军司阿飞参见沈亲卫。参见沈亲卫。诸位，今日之后，天运府的地界上再无异族立锥之地，不服的让他来，尸体全部就地处理，一具不留，一把火烧干净吧。明白。赤霄前辈留下协助秦书，方圆50里地毯式排查，不留活口。放心，一只蚂蚁都爬不出去。周巡查，楚风，跟我走。紫灵族的飞船有他们的禁制，一般外人用不了。但沈天不是外人，他获取了紫灵族完整的记忆。大型战争傀儡都被他瞬间修复，破个飞船禁制还不是顺手的事儿。紫灵族的飞船可以自动驾驶，设定好目的地，其他的不用管。我不怕徐道真，但也不蠢。杀了林海，屠了先锋队，迟早传到徐道真耳朵里，徐道真会把我定性为战争狂魔，逼陆长明交人。9阶强者想杀人不需要理由，这就是最坏局面。必须在徐道真动手前把基本盘夯实。天运府就是我的基本盘。天运府2000里纵深8座卫城，5城土地沦陷被异兽盘踞，资源无数，矿脉晶和异兽材料。要做的就是集中兵力，以丰城和江城为起点，向外辐射扫荡，用最短时间把天运府境内所有罗线异兽清理干净。破军司有压倒优势，但清剿沦陷区得一个个找。之前的速度要几个月，还是不够快。当然，这是之前。紫灵族榜一大哥送来战争傀儡后，一切都不一样了。以前刨冰需要等着龙源武大的好苗子或从社会招募武者，数量上去质量就下来。现在不一样了。建立起流水线，钢铁战士就会源源不断的产出。系统升级后的驻兵秘法里，战争傀儡的铸造、精神信号塔的建造方案全部解锁。
紫灵族花了无数心血，依托精神力建立的战争工业体系，技术嫁接天公司建信号塔，傀儡战斗死了再造，战绩值照算，自循环越滚越大。再多的兵和傀儡，面对9阶强者都是纸糊的，自身实力才是一切的根基。森罗无界神经需要海量战绩值，但更紧迫的是天赋。橙色天赋6阶时诞生武道真意，刀意通神已验证。但它不止一个天赋，这个天赋从觉醒至今带来的战斗增量最直观，一力破万法，简单粗暴直接。系统消耗战绩值升级神像之力。骸骨神像血脉彻底唤醒，肉身正在超越凡间极限。紫色神像之力是重拳，橙色太古神像就是天崩地裂。重色词条有了，但武道真意迟迟未领悟，力量充斥着每寸肌肉骨骼，但那股力量是散的，没有意，有力无意，就像一头蛮牛，力气再大也只是蛮力。森罗无剑真经是承载多种真意的容器，入门级装刀意和雷意已是极限，容量不够。系统，森罗无界真经消耗10万战绩值，提升进度。之前的力量像山洪爆发，爆发力惊人，但终归是散的，打出去就没了。现在力量变成了质，无形而有质，独立于肉体之外的实质化存在。这就是万钧真意，像罡气附着刀锋，万钧真意也可以。森罗无界容器已拓宽。刀意、雷意、万钧真意，3种真意互不冲突。刀意、万钧真意、雷霆真意，3道真意全部是攻击型，攻击已经够了。我现在缺的不是杀伤力，这是我最早觉醒的天赋之一。方圆3000里无死角感知，提前3秒预知危机，每一次千钧一发的闪避都靠它。系统消耗战绩值，升级天心通。3万米，比之前的天心通扩大了整整10倍，而且不受物理屏障限制。这意味着可以隔着墙壁、隔着防御罩，感知到任何想感知的东西。不是攻击型，不是防御型，是辅助型，但却是最强的辅助型。有了它，敌人的结构、弱点、破绽，全部一目了然。编号未登记，频率特征不匹配任何龙国军用或民用航空器的数据库。调出光学成像。敌袭！1级战斗警报，所有人员进入战斗岗位。西南方向3艘紫灵族重型运输飞船，距天幕外层边界47公里，预计3分钟后抵达。呼叫铁鹰中队，全体起飞，拦截目标。快接通辅主专线！我说接通辅主专线！
铁鹰1号，目标已锁定，请求开火。收到，铁鹰1号，确认目标为敌方运输舰。取消攻击指令，全体取消攻击，不要开火。好悬，差1秒就朝天运府未来继承人的座驾开炮了。再给府主发一条通讯，就说危机解除。紫灵族运输机上的是沈亲卫，都是自己人。最大的麻烦不是紫灵族，是龙晶。哼，不是跳脚那么简单。林海是7品驻兵师。满？怎么满？林海出发之前，龙晶一定打过招呼。林海不能活，紫灵族的人也不能活。一个活口都不能留。然后我们编一个理由：林海途经沦陷区时遭遇高阶兽潮，不幸遇难。紫灵族先锋队同时遭遇袭击，全军覆没。天运府正在全力搜救，但目前未找到幸存者。这借口撑不了多久。紫灵族1万人加3艘重型运输机，说被异兽干掉了。稍微有点脑子的人，仔细一想就知道有。我知道，所以我说是拖，能拖一天是一天。等天运府的底牌多一些，到时候就算龙晶知道了真相，他们也得掂量掂量。我和京寒前往江城沦陷区，带上所有府主亲卫军秘密行动，同时林海和紫灵族的人灭杀。天运府所有对外通讯渠道全部走加密线路，任何涉及江城沦陷区的情报一律扣押不发，然后伪造现场，布住袭击痕迹，把沈天的战斗残留清理干净。最后统一口径：林海遇袭下落不明，紫灵族先分队失联，天运府组织搜救。行，那就别磨蹭了，现在就走。万一沈天那边还没处理干净，我们晚到一步，被龙晶的探子接到消息，全盘皆输。先去看看再说。沈天那孩子或许已经有了自己的处理方式。京寒，点齐亲卫军1刻钟后出发，古河留守，盯住对外通讯。龙晶异动，第一时间通知我。府主放心，老头子别的本事没有，拖时间还是会的。目标江城沦陷区。遵命。府主，天幕外围探测到3交不明飞行器，频率不匹配任何数据库。经光学成像，紫灵族重型运输飞船3艘正以巡航速度直逼天幕防御系统。紫灵族3艘重型运输机？不可能！那少年毒杀6阶兽皇，1人杀穿灭城级兽潮，打不过也能全身而退。首批1万，后续可达10万。如果第2批已经出发，来得正好，省得我跑去江城了。李慎，目标距天幕还有多远？ 31公里，预计2分半后抵达外层边界。铁鹰中队已全体起飞，是否准许开火？府主，怎么了？铁鹰中队锁定目标后，对方的信息系统自动弹出了一枚身份令牌。谁的？沈亲卫，是沈天。所以，那3艘紫灵族的重型运输飞船，是被那小子连人带船一锅端了。解除战备状态。府主，这小子何止是有了处理方式，他把锅碗瓢盆连菜带刀全给端回来了。通知天公司停机坪，准备迎接。亲卫军解除战备，改为仪仗列队。遵命。啥情况？这事儿办的，原来我们3个老家伙是在瞎操心。 3个天运府的顶梁柱在密室里密谋半天，全是废棋。沈天根本不需要我们。行了行了，别在这杵着了。1万亲卫军大半夜全副武装站在大厅里，跟唱打戏似的。解散吧，让弟兄们回去睡觉。全体解散。现在我们该考虑另一件事了，编个故事吧。
一个能糊弄龙京那帮人的故事。林海带着紫灵族的使者进入天运府辖区，这件事龙京那边一定有人知道。飞船好解决，拆外壳灵纹重新喷涂，编入3天内就是我们的。飞船能处理，但人呢？12000条命加一个7品驻兵师，这些人总得有个去处。黑渊裂谷，6阶异兽，栖息地常年灰雾，信号全屏蔽，卫星都拍不到。林海带紫灵族途经黑渊裂谷，遭遇灰雾失联，搜救队已派出，信号全断，但无幸存者。灰雾是公认禁区，10万人走进去，全军覆没也不稀奇。7阶强者都不敢轻易踏入灰雾深处，尸体残骸全推给灰雾。龙京敢查就自己进灰雾找。核心不是骗过龙京，是让他们无法证伪。可以怀疑猜测，没证据就只是失联。不愧是坐镇天运府多年的府主，比燕京寒那个莽夫强多了。这就是我们要拖出来的时间。定了，古河负责封口统一口井，对外只一个版本。灰雾失联，正在搜救。京寒处理物证，那3艘飞船天亮前改头换面，战场痕迹沈天的人清理干净。折腾大半夜，结果最忙的是我们3个老东西，最闲的是那个闯祸的小兔崽子。年轻人嘛，惹完了祸，拍拍屁股就走。擦屁股的活儿永远是老头子的。让他闹吧，他每闹一次，天运府的版图就大一圈。这种屁股，我擦得心甘情愿。原来如此。府主亲自来接，有点受宠若惊。3艘飞船12000人，你用3000破军司对付的？差不多。临海的事处理干净了吗？干净，头拿回去了，挂在电视塔下面了。这件事不只是个驻兵师，他背后的人恐怕有些不简单。我知道他背后的人是谁，这不就是我来这一趟的原因。临海此行的真正目的，不是在沦陷区建个据点。有人想借紫灵族的手，把天运府辖区拿出去一部分，换龙京的政治砝码。临海背后牵线的是徐道真。你确定是徐道真？天书局天柱，他亲自下场了。临海接了他的线，才出现在天运府。府主，搅动一方的士族，我们有应对的办法。但徐道真不一样，天书局掌控龙国高阶武者档案和军事调度，他想动天运府，不需要1万紫灵族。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意味着我在天运府的地盘上动了他的棋子，他迟早会有反应。所以你来了。所以我来了，不是来报告的，来确认一件事。我接下来做的事会比今晚更大。我需要知道天运府的底线在哪里。没有底线。府主，秦叔、赤霄起来，周巡查、雷大哥、张镇守帮过我，但您3位是不一样的。你们跟我没太多交情，但愿意押处一个18岁的小伙，这份信任我记下了。你小子别搞得跟遗言似的。不是遗言，是保证。天运府的地盘，只要我站着，一族休想踏进半步。来一个杀一个。我教了一辈子学生，最痛是看他们上战场回不来。你能押伤亡，老子信。这种本事老子见都没见过。把我的学生带好，别让他们白死。一个都不会。别客气，不是施舍，不是赌博，我们站在这里是因为跟你一样，我们不是主和派，从来都不是。我们只是在等一把刀，一把足够锋利的刀。现在刀来了。各位，我得说句扫兴的话，我们面对的可是徐道真，另外2位天柱在闭关，现在天出局他一个人说了算，抗命不尊，甚至不是我胆小，这是实打实摆在我们面前的难题，了不得和活得久是2回事。孩子，我的建议是低调，在夹缝中生存，降低龙京眼中的存在感，暗中积蓄力量。我就是回来积蓄力量的。楚风，别紧张，是楚风在操控。这是战争傀儡。正是，紫灵族的制式武器，3艘飞船里能组装的零件够拼出几百台各型号的。就算有几百台，能发挥的作用也十分有限。战争傀儡的完整铸造工艺，每个步骤都被沈天用精神力精准篆刻，没有丝毫遗漏。用机器代替士兵，不需要用人命填沦陷区。这
古河老头，你没事吧？还有这个。这是什么？灵魂精母，这是灵魂母精。把人族的驻兵秘法推陈出新，发扬光大，这是每一个驻兵师的终极梦想。紫灵族的技术就相当于把驻兵秘法创造出了新好东西。古河大师等了一辈子，等的就是这个技术，交到他手里，比放在自己这里有用100倍。灵魂精母，什么东西？灵魂精母，传说中一整条灵魂晶石矿脉只能诞生出1颗的绝世珍宝。龙国境内几乎没有此物，稀有至极，蕴含着极其纯粹的精神力本源，能直接作用于识海根基。古河老头，1颗灵魂精母，足以让一个卡在瓶颈数十年的6品念师直接叩开7品的大门。这东西，你打算怎么处理？送你。你说什么？灵魂精母送你，不止这一块。如果3颗灵魂精母全部炼化，以数十年积累的精神力底蕴作为根基，触摸8品精神境界不是没有可能。8品精神念师，放眼整个龙国，一只手都能数得下来。这玩意儿对一般精神念师是稀罕货，都给你。不就是虚道阵吗？干他娘的！什么龙晶天书局，老子直接用战争傀儡给他推平了！好你个古河老头，刚才还跟个老妈子似的叨叨什么低调发育。以前我是6品，自然要惜命。现在我有了摸到8品的可能，9品未尝不可。老夫带着500台傀儡，直接踏平龙境。停！古河大师，注意分寸。老夫方才有些失态了，这不能怪老夫。如此诱惑放在面前，龙国哪一个精神念师来了都得迷糊。你可不只是有些失态，你简直是原形毕露。天公司抽调了10名精神念师，全部经过我亲自培训，学习如何操控傀儡的核心指令组。3品以下念师就能完整驾驭。等到精神信号塔完全建立起来，一个2品精神念师都能同时操控几十上百台小型傀儡。然后这些10个人带着傀儡，坐着天运府的运输机，秘密前往江城和丰城。报告沈司长，所有精神信号塔已经按照您的要求调试完毕。开始。不知疲倦，不需要补给轮班，100公里消耗精神念师1顿饭，24小时运转，有多少矿区不使多少台，资源拉回来就投入生产，造更多傀儡收集资源。沦陷区是宝地，资源无数，有了傀儡，这些资源能很快开采投入生产。半个时辰，已经堆出了几个矿工干3天的量。矿工为什么要用人形？傀儡是机械，是可重新排列的金属，没人规定傀儡一定要长成人样。在想什么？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如果傀儡不做成人形，会怎么样？你继续说。挖矿时，傀儡弯腰蹲下搬运，每个动作靠双腿维持平衡，双足重心高，负重差。如果换成4足结构呢？4足重心低，承重是双足3倍，背部平整载物面，前端2根可伸缩采集臂，采集臂更长更灵活，专攻切割抓取，不战斗就砍掉所有多余结构。同样材料，4足采集型能造2台，2台4足效率是人形5倍，省材料翻效率。楚风枕凭挖矿灵感就摸到这条路，这小子真是人才。
果然走到哪儿，最重要的都是人才。格局打开，你刚说的是采矿，把这思路用到战场上呢？高级战场有武者，傀儡替代不了，但它能批量生产。如果我们把制造战争傀儡的成本降到足够低，沈清卫真是个天才，造价够低，傀儡就是消耗品。4族绑炸药冲兽群，1台换20头，人命金贵，傀儡不值钱。不止战斗方式，武者正面迎敌，傀儡侧翼骚扰，自爆拖延；武者斩首，傀儡消耗，人傀协动；4族行突击运输，飞行傀儡侦察打击，武者居中指挥，异兽打武者先过傀儡关。沈清卫，您看这个爆裂珠，消耗品不需防御，外壳用生铁，里面裹满炸药和晶核碎屑，1台人形材料能造几10只，砰！几万只撒出去，顺兽腿往上爬，往耳朵里钻，嘴里跳，砰！内部引爆，3阶异兽脑浆炸裂。微型自爆机器，刚想到概念就能落地纸面，悟性简直可怕。重装堡垒要防守火力，机动就是累赘，双腿扛不住重炮后坐力，腿卡了。铁带轮底盘低，抓地死，堆最后装甲装灵纹阵列，开到防线往地上一趴，打不烂的炮台。异兽冲阵，先问几百门巨能炮答不答应？履带。楚风竟然连履带式坦克的雏形都搞出来了。天上也可以有毒蜂，指甲盖大小微型傀儡，装麻痹毒素腐蚀酸液，几万只毒蜂成树云，扑异兽眼睛鼻腔伤口，破一点皮毒素打进去，兽王变瞎子摊子。紫灵族只想造更强单体傀儡，战争是效率，是成本不择手段的战绩。天才，这些图纸上的东西能造出来吗？能。从今天起需要什么跟我说。矿脉每天送原材料，人手不够，驻兵师亲卫军随你调。放手去干！真是低山臭水，不是高山流水觅知音。爆裂珠、重装堡垒、毒蜂，1个下午，这小子把军事科技3个方向全摸到了门槛。假以时日，天运府的战争工业会因他改变。怎么了？说。禀天柱大人，关于临海大师及紫灵族使团失联一事，已经有结果了。天运局传迷绝密公函，1个月前，江城南部沦陷区爆发史无前例大规模灰雾潮。临海与紫灵族使团深入沦陷区勘探，遭遇灰雾磁场迷失方向，撤退途经黑渊裂谷遭怪物袭击。天运府接求救后，陆长阁亲率亲卫师救援，灰雾浓度过高，救援受阻，最终使团全军覆没，无一生还，连临海大师的尸骨都没能抢夺回来。灰雾潮、黑渊裂谷，12000精锐加7阶念师发不出求救信号，精神之火克灰雾，全军覆没，这叫灭口。好一个天运府，好一个陆长明，劣质遮羞布。陆长明想告诉我，天书局的手伸不进天运府，伸进去就得死。哪怕是7阶大师，哪怕是1万一族，在天运府的地界上说没就没了。大人，要不要出动天书暗卫去江城实地勘察？勘察什么？1个月足够陆长明把现场清理干净，查出蛛丝马迹也定不了封疆大员的罪。那紫灵族那边该如何交代？紫灵族的高层已经向龙京发出了3次严厉的秩序。紫灵族是一把好用的刀，主和派需要这把刀来牵制主战的。把天运府的密函原封不动的发给紫灵族。可陆长明手握重兵，镇守南疆，如果紫灵族借机发难，异兽入侵的话，龙京也会受到震动。你是在教我做事？属下不敢。陆长明是一方诸侯，动不了。听说陆长明手底下有个叫沈天的年轻人，陆长明打算以后把府主的位子传给他，就拿他开刀吧。给你们一个任务，去一趟江城。请天主大人示下。你们名义是龙京联合搜救组，带紫灵族质询去天运府寻失踪使团，到江城找沈天带你们进黑渊裂谷。陆长明扯了谎就得演下去，龙京协助搜救他拒绝不了。进了灰雾之后呢？灰雾能屏蔽信号，吞噬痕迹。陆长明说林海死在灰雾里，死无对证。那如果他最心疼的接班人也不小心在灰雾里遇到了怪物，尸骨无存儿，